这台车呢，其实是我老公的。那我老公的二手车，他入手的时候可能开了几年，然后渐渐就是之后就给我知道说，哎，我可能通告要跑来跑去，所以 我相信他应该不会立刻交给你一台新车，他会舍不得。对，你怎么知道？他一定是让你从二手车，就是中古车，然后伤就是不会那么心疼。对。对不对？ 对，没错。好，所以你就接手了他，我就接手了他。当时已经开了好几年的，对，我老公他已经开了大概三四年之后就接手他，那到现在我也开了五年了。那你那时候接手的时候喜欢吗？因为是宾士车，所以很喜欢。其实我还蛮喜欢他，因为其实他的大小，我老公他是换这台车，他要换比较大的，所以他换了一。那 C 呢？我觉得非常的适合我，因为他的大小刚刚好，在台北这个路段的时候，你停车啊什么专项弄其实都蛮方便。再加上就是你不觉得你看看。我一个女生，你们会觉得我好像很甜姐儿有没有？然后从这台车下来，你不觉得很帅吗？就是全黑的，包括呢各位观众、摄影大哥，我的铝圈换过。哎呦，来，你看一下我的铝圈，他现在开始有骄傲的感觉出来了。我的铝圈呢是黑，全黑的哦。所以呢，曾经有一个演艺圈的男偶像坐了我的车呢，他不知道我开他就是录影完顺路坐我的车，他会觉得说这好像一个黑道大哥开的车，就很帅，就连轮圈都是有没有无差别的黑色。所以你对比上一台喜美的那个情况，你在这一台的用车上面，你变得比较计较一点。我比较计较，帅度也要，帅度也要，然后。有一个很大的差别，因为我们常常必须要开高速公路去赶通告。以前呢，开喜美，我就觉得我整台车，你可能开到100的时候，整台车就你就飘飘然，就很危险。然后你车头往右，它会给你往左；往右会给你往左。那换到这台欧系车的时候，我就发现真的就是很稳，它很稳，钣金很重，可能是。然后所以我开在高速公路上面，我就觉得很包覆、很安全。然后再来呢？除了车室内，对车室内，你就看它整个就是皮革的感觉嘛，然后就加上我觉得它的驾驶座呢的这个皮椅让我觉得非常的柔软，就是开很长的这个路程，我觉得是很需要的。然后这样整个皮室的感觉啊，然后大小啊，我觉得都很适合我们女生，就是很好穿。那你所以你也在意空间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觉得你平常车上是你一个人自己开车，还是你有这个？再送别人的需求，你们看看，其实我有一个1岁半的宝宝，但是我竟然没有安全座。所以这就是你跟儿子的代步车。我没有安全座椅，因为你知道为什么吗？等一下，小孩子1岁不能没有安全座椅。对，所以我不用这台车载他。哦，因为你们看他的后座，就是我觉得其实我都很满意，都很适合我。但他的后座你不觉得很小吗？你看我的脚。你怕塞了安全座椅之后？你塞了安全座椅之后，其实旁边的人坐也很不舒服，再加上我的小孩，他的脚是会顶到这边的。就变成他会一直踢你的椅背，对，后座空间非常的小，不适合摆安全座椅，所以下安全座椅是摆在另外一台车，所以接受也是用另外一台车，这也是我比较苦恼的地方。好，所以后座空间这一点让你有一点维持，对，对不对？但是这台车呢，还有我刚刚说工作很重要，所以心理空间，对，心理空间就相当的重要，因为。你放这么多东西在车上，因为你看哦，有一台是这个是我的收纳可以收的推车嘛，对，可以收的。然后就是它这台推车很不错，一收，对。然后再加上呢，上面那件是什么？宝宝用的东西，尿布，而且什么？不是，就是宝宝游泳的啊，什么就也摆在里面。玩乐器具也在上面。对，玩乐器具。然后这个呢，就是我的工作包，这是我的鞋带，然后这是我们女艺人都有一个，女艺人都这样哎，对啊。都没办法啦，因为制装有需要。对，然后你要一个通告，你就要换一套衣服嘛，所以都要准备。再加上有的时候，登机箱，我们可能录影，他们会叫我们要带一些战利品去秀，所以常常你道具背着真的太重，你就是要用行李箱去装。虽然它整体我觉得室内空间是很小的，但是它的行李箱空间让我很满意，因为它可以放这么多东西。因为这符合你的工作需求。对，而且这一台听说是你的行动发财车。对，我带大家来看一下。好，我们进车内。好，方瑜呢刚刚说，综艺姐你。不要看我的车这样哦，我车上有餐桌，餐桌在哪？对，这台车是我的行动餐桌，我的餐桌就是这一块，中央这里，你就是把车，对啊，就是这一块啊，这一块扶手就是把椅子往后，然后呢，因为什么呢？跟我的个性有关，其实我是一个。好像看起来很 hold 到顶，很大啦啦阳光的，但是我其实很害羞，你有人群恐惧是不是？我不敢在外面吃饭一个人，你会吗？
还好啊，一个人吃饭，我们又不是韩国，说一个人吃饭像是没有朋友一样。我就觉得很孤单，就是我一定要说，哎、欸，走，我们一起去吃。我从国中就你一定要有伴，我一定要有伴。那只有一个人的时候就在车上吃。对，然后我就会比如说，今天我可能到了三重去工作，然后我就想说附近 Google 哦有五等奖猪脚饭，我就会想说我好想吃，可是人好多，我就会买五等奖猪脚饭。但是要几菜几汤？就这样，这样，就这样，就是一个猪脚饭，一个鸭肉羹这样子。哦、就是我的大餐啊，你不觉得就是我的、okay ？然后就关在我的小城堡里面，没有任何的小孩的哭闹声。所以这台车对你真的很重要。对，打扰我，然后也没有任何老公在旁边碎碎念，我就一个好好享用这个、我就是独好难想象、哦、专属我的大餐。但是你的餐桌旁边有自拍棒，对不对？还有这台车呢，还是我的一个发财车，我的生财工具的原因是呢，因为你知道我们现在嘛，就是要跟那个网友、啊、粉丝互动啊，常常需要直播啊，或者拍网美照。你都在车上互动啊？你对，很长时候，因为你知道网美照啊，我们要一个自拍，你不可能在一个很暗的，像我们现在自拍不是很丑吗？你一定要光线不足啊，光线不足。那你知道哪一个光线最棒吗？来示范一下。观众朋友们讲一下，如果在车上怎么样拍会美？因为我跟你讲，这台车最棒的是它的 A 柱很小只。那你知道你关起来的时候呢，这个角度你看哦，你日光进来哦，这一面一个光，这一面一个光，你是两面夹攻你的脸光，当然会很漂亮啊。然后呢，你两面进来的时候，我自拍的时候，你看，因为现在光不好，哎、欸，真的耶，你这样看起来还可以耶。有没有它的两面进来？我是说光线还可以啦，光线还可以、嗯，然后脸就会很漂亮。如果你是日光的话，你整个就是闪闪发光。所以你的电话就会摆在这个角度，镜头在这个地方。自拍，如果我是自拍拍照的时候，但如果我直播的话，我给大家看会有几个角度。方向盘上面。对，你看，嗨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方瑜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真的耶，这、okay、画面看起来不错。就放着，大家好，对，你们今天好吗？就是你有没有开始互动？然后呢，你不可以永远是这个角度，因为观众会腻。是是是。所以你直播的时候呢，你要换镜位。那换镜位呢，这时候我的自拍帮就上场了，给大家看一下我是哪个镜位。好，来，有没有我开车的景？真的各位观众，大家午安，你们假爆呗。有没有？就是换一个镜位，就是你不可能永远一个镜位嘛。第二个镜位，第三个镜位。如果今天呢，钟瑜姐要跟我一起姐妹直播，对对对对对对，怎么办呢？对，你还有乘客呢。我跟你讲，那你就是摆在这边，我们一起坐后面，或者是呢，你就是摆在中间，都可以。然后打横的。你看你哦 ，OK OK， 就打横的有没有？然后我们一起直播。哦，你好，我们连后面摄影都一起入镜，或者是说在这边摆在这个扶手这里，然后直接后面三个朋友一起。你好，充分利用驾驶座周围的所有空间，对，因为去取镜。观众朋友们，你们觉得说呢，要到哪一个灯光美、气氛佳的地方直播，你才会漂亮？车里面最漂亮，因为全部都是窗户，就像有点像落地窗的概念，有没有？你有时候去一个咖啡厅，落地窗进来、欸，你说服我了，你说服我了。你那时候自拍的时候，你不觉得很美吗？嗯、那车里面也是，在车里面自拍直播，光是最美的。点头如捣蒜。对，钟瑜姐这个时候点头如捣蒜，我就想说，哎、欸，下次我要不要试试小蓝红？车上直播就是这种概念，是是是是是对不对？对，没错。真的，哎、欸，不错耶，我觉得你挺有想法的。嗯、不过因为你的车，说真的，车龄也久了，你有想要换车吗？我想要换车。其实我心中有一个梦幻的车款，因为我是狮子座的，我当然就是想要车子帅。我就是第一，它要安全，因为我必须要载小孩嘛，不可能永远都是我老公那一台，我这台也要放。就是婴儿车，所以你希望后座空间要大一点，对，要大一点。然后第二呢，我觉得因为我其实那你知道女生嘛，对于测量那个路呢，其实不是很会测量，距离抓的比较不准。对，要有一些辅助的功能，可以让我不会说哎，沉进去死巷出不来。例如说，再来就是最好有倒车协议，你不要再去撞人家的车头。我没有了啦，我现在没有了、嗯，就这些新科技都一定要有。好，所以就是安全配备，嗯，空间，对，再来就是这一些辅助功能，对，希望都可以齐全。车子要帅，车子要帅 ，OK 。